第三排听得到吗？可以，是因为按主持吗？对，我在前面按主持，如果要讲话的人，老师可能要到前面按主持才能讲话，大家才听得到。那我现在在第三排讲话，你那边听得到吗？我这边听得到，所以没有按主持，应该还是听得到。现在没按主持，听得到吗？调了之后，现在要看那个海滩的有没有海滩要显现在没按主持，我看就变比较小声，就比较小声了，还是另外一听得到。端的了，稳定的。一点。主任，等一下要讲话吗？交给你们讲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主持啊。我应该在这个位置录。我现在电脑挂2个账号在录影，一个坐在位置上，一个站在旁边。哦，可以啊，他们是这样他们子是离太远，那个就会变影。离太远。就是离观看者距离太远，它就会变，就变蓝蓝一块。我先我先打电话叫小朋友来登录元宇宙。好。
我不是，我不是，哎，哎呦，变老仔啊！林佑很早就已经好了，帮我拉一下，帮我拉。拉了吗？我怎么感觉没啥用啊？有呀！好啦，你这油压多下去，把手呢？喂，在哪里呀？喂，啊，我怎么没这么做啊？为什么我做不下呀？难道我不能做啊？等一下，我的桌子在哪里？桌子呢？嗨，哎，你再帮我调上，帮我用这样，好，这样，等一下，下去一点点。哎，我们是17号吗？上去了，都开麦了。嗯，好，你自己看他在演讲台，再拉一下，拉，不是大，拉啦，音键太拉，不要乱叫了。为什么过生点是13号？不是啊，谁说我后？这谁啊？是吗？为了我不会做哎，我先用用看，我先用用看。然后我做不下这些你我做不下去我没办法做是怎样啊？不是，惨的，的。我也知道我做不下去。
我做不下去哎。没有，不是啊。我没办法做是怎样？喂，我靠！哎，靠！你这个我怎么就坐在这位置上了？那叫造型。啊，各位小朋友准备好了吗？你就坐，你有没有去后面那个点名板子座位表点你的位置坐好了？老师，我看一下啊、我们点前面喂，土城有一位负责播简报，4位解说员到齐了。那请问崇西国小到了吗？到齐了吗？重西有几台被退出去？崇西有几台怎么了？被退出，尝试重进去的。这很正常吧？好，我们在等待崇西。真正现在土城很棒，大家都已经就位了。Good job。老师等一下会讲一点英文。知道。哦，测试英文哦。坐到重西的位置。真正过去。各位小朋友先把麦克风关起来。需要你发言的时候再打开麦克风。现在全部麦克风先关起来。谁？按 A 键可以打开跟关闭麦克风。老师，可是我没听到哎。哎呦，现在有。现在是老师在主持，所以你们听得到老师的声音清楚吗？可以，绝对可以。大家先把麦克风先按 A 键关起来哦。你们简报为什么是空白的？老师这边看起来画面是空白的，重新开启看看。我来开。3号怎么退出了？你太久没动就退出了哈。黄军旗，等一下，老师就是请小朋友开始的时候，就换你按主持键，给你播简报哦。被踢出去的再重新登录一下。前排崇西国小陈怡欣、连同耀、李承瑞、沈玉凯、卢佑珍。崇西国小有6、7个账号都进来了。蔡宏主任在吗？崇西国小主任在吗？好，老师好像还在帮忙排除一些问题，那我们稍等一下哦。
几号被踢出去了？你一直被踢出去，你就要登进去，点到你的座位表，在那边不要动就可以了。你是谁？谢尚恩，你怎么被登出去？你很重要呢。你再登一次看看吧。目前解说员还缺一位。小恩，谢尚恩，小陈，好，对，你是小陈。好，小陈进来了。好，蔡宏主任进来了。在哪里卡住了？哦，我看到了。好，那你走到中间来哦。到齐了吗？土城国小 TCPS03 什么退出了？好，开始哦，开始上课哦。等一下你们要讲的时候再开。啊，现在先老师开场哈。好，3、2、1。Good morning, everybody. Say good morning. 土城国小 Say good morning. Good morning. 这没精神 ，Come on，再一次 Good morning。Good morning. morning. 从西国小跟我们打招呼 ，Good morning。打开麦克风。Good morning。大家好，我是土城国小的谢老师。今天很高兴能够跟崇西国小来到土城元宇宙，欢迎崇西国小的小朋友来到土城元宇宙，跟我们一起交流学校的课程。那我们今天要请土城国小小朋友介绍我们的18元课程。今天崇西国小也准备了很精彩的小动物课程要跟我们一起分享。大家都很期待。Are you ready? Are you ready? 土城国小，请说。Yes. Yes, I'm ready. Thank you. 好，那我们准备开始了哦。等一下，今天的流程大概是我们土城国小小朋友先解说我们的课程，再来换崇西国小小朋友解说小动物课程。那我们接下来会请每个学校各自提出一个问题，然后再请同学来帮忙解答。解答完之后，我们会进到 Padlet 里面去答题。好，小朋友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。Any question? OK? Okay. No question. Thank you. Okay. 好，那金奇，请你来播简报哦。那交给你主持了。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土城国小的鲜鱼之龙争虎斗止于教育活动。我是小妮，今天我和我的同学们要带大家认识我们安南区的特色鱼种龙虎斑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智，你们知道吗？我们安南区是农村与渔村的交汇地，很多居民都以水产养殖和捕鱼为生。我是小安，很高兴认识大家。今天我们要带大家走进小鱼儿的家，实地了解龙虎斑的养殖环境。你还会告诉大家什么？我们安南区是农村与渔村的交汇地区，很多居民都以水产养殖和捕鱼，还有种植稻米、西瓜田及红葱头为生。是因为它身上有斑纹，像老虎一样吗？
哇，所以他的名字是结合了爸爸妈妈的名字吗？好问题是，石斑鱼的种类其实很多，市场上常见的有带点石斑，高级料理中常用的有龙胆石斑。龙胆石斑体型可以长到20到40斤，通常会被分切处理。而我们今天要介绍的龙虎斑，则是人工培育的杂交品种，特别适合养殖。接下来我要告诉大家龙虎斑的营养价值。龙虎斑不只好吃，还非常有营养。小智，我很好奇，龙虎斑到底有什么营养成分呢？龙虎斑的鱼肉富含胶原蛋白，容易吸收短键蛋白质、优质氨基酸及丰富的矿物质。那鱼的不同部位有不同的营养吗？当然有，鱼腹肉内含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有助于预防心血管疾病，保护脑部健康。鱼头和鱼皮则有丰富的矿物质及胶原蛋白，有助于补充微量元素和养颜美容。没错，鱼下巴的肉质结实鲜美，蛋白质含量高，而脂肪含量低，富含人体必需氨基酸多种，无机盐、碳、钙、铁、磷以及各种维生素。哇，原来龙虎斑这么有营养啊！还有一个有趣的知识，鱼鳞也富含天然的胶原蛋白，可以制作实用的果和手工皂呢。我们学校还有鱼鳞制作果冻的料理活动。现在让我们来看看龙虎斑的家鱼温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的水非常清澈。因为水质直接影响鱼的健康和生长，在友善环境的养殖方式中，我们会利用自然的循环与物种间的相生来相克，来维持水衡。那养殖户是怎么喂食龙虎斑的呢？好问题，龙虎斑只要吃小鱼和优质饲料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养殖户正在投放饲料，龙虎斑们都争先恐后地抢食呢。这也是龙争虎斗名称的由来之一。我看到鱼温旁边有显微镜，是做什么用的呢？这是用来观察鱼温水中的微生物的。现代养殖非常科学化，养殖会定期来检查水中的微生物种类和数量，确保鱼温生态系统的健康。龙虎斑会对环境有影响吗？谢三，那我们应该怎么做才能既享用美味的龙虎斑，又能保护环境呢？我们学校的食鱼教育也教导我们遵守食物，体验餐桌上的餐点从无到有的得来不易。今天的龙虎斑之旅就到这里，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问我们呢？
希望大家对龙虎斑有更多的认识，也了解了它的营养价值。也希望大家对我们安南区的渔业有更深入的了解，支持在地产业。谢谢大家的参与，下次再见。好，Thank you，谢谢土城国小的分享。Let's give him a big hand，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。Give him a big hand，鼓掌，掌声鼓励鼓励。好，接下来 Welcome 崇西 Elementary School，欢迎崇西国小小朋友来跟我分享。那土城国小小朋友可以到旁边休息一下哦。来，土城给崇西国小小朋友一个 big hand， 掌声鼓励，欢迎。怎么了？干嘛站前面一点呢？崇西国小 ，Are you ready？ 欢迎来到崇西国小的动物世界，我是小耀。好，我是小明。我是小李，我是小珍。小海。首先是生态教室，这里可以让我们观察和照顾各种动物，像是乌龟、兔子还有昆虫。每次进去都会觉得像小小动物园一样，超好玩。接下来是我们最喜欢的地方——兔子园区。没错，我们有很多可爱的迷你兔，大家可以帮忙喂食和打扫，学会照顾小动物。最后，希望农场，这是一个小型校园农场，我们会在那里饲养鸭子、鸡，还有很多其他特别的动物。嗯，哇，这只乌龟好大，壳上的花纹也好特别哦。这是苏卡达象龟，它们原本生活在非洲撒哈拉以南的干燥草原。你看它的壳，金褐色的，上面有明显的鳞甲纹路。那边的白鸭子好可爱，为什么它的嘴巴跟脚是黄色的？那是可尔鸭，是从荷兰来的观赏鸭。它们体型小巧，全身白色羽毛，黄色的喙和脚是它们的特征。嗯，那个绿色是什么？好像小恐龙。那是绿鬣蜥，它来自中南美洲。你看它背上有一排裂鳞，尾巴很长，全身鲜绿色，是不是很酷？大半的鸟好漂亮，羽毛好鲜艳。那是红腹点鸡，
原产于中国西南山区，雄鸟特别漂亮，有金黄色的冠羽和红色的腹部。这些小兔子好可爱。这些是迷你兔，是从欧洲兔改良的品种。它们体型小巧，耳朵很圆，毛色有很多种。那个黑色的大甲虫是什么？好大只哦！那是盖亚斯大兜虫，来自热带雨林地区，向中南美洲。你看它的脚，雄虫的脚特别明显。我们学校为什么要养这么多不同的动物？老师说，这是为了让我们了解生物多样性的重要。这些动物来自世界各地，有不同的生活习性和特征，让我们不用出国就能认识它们。我听说有时候其他学校的小朋友也会来参观我们的动物。对啊，上个月就有一所幼儿园的小朋友来参观，我还当了小小解说员，向他们介绍我们的红腹锦鸡。我以前只是觉得这些动物很可爱，现在我明白了，它们不只是宠物，更是我们的老师，教我们如何爱护自然，尊重生命。没错，每种动物都有它的生存之道和独特的价值。以上就是从西国小的生态介绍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我们谢谢中西国小的小朋友的分享，他们有可爱的动物，希望我们以后有机会也能够到中西国小去参观。好，土城国小 ，Let's give him a big hand。谢谢中西国小。那接下来是 Q&A 时间哈，有没有小朋友想提问的？可以 raise your hand and ask a question. Some question. 好，有想要发言的小朋友、提问的小朋友可以到前面来。哎，好，连同学想要提问来，请说。你可以来这边按麦克风讲话，这里有一个主持麦克风，按下去会比较清楚。我想知道为什么创造这些新的语种呢？在养殖过程中，龙虎石斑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地方？我们学校的溪流能不能养龙虎石斑？
谢谢你的提问。科学家创造龙虎斑主要是为了结合两种鱼的优点。龙虎斑不仅保留了龙胆石斑的优质肉质，还拥有老虎斑的快速生长特性，同时提高了抗病能力。在养殖过程中，龙虎斑需要特别注意水质和温度，水质必须保持干净，含氧量要充足。龙虎斑是肉食性鱼类，需要高蛋白饲料，饲养密度也不能太高，否则容易产生压力和疾病。至于你们学校附近的溪流是不适合养殖龙虎斑的。龙虎斑是海水鱼，需要盐度适中的海水环境才能生存。如果放在淡水溪流中，龙虎斑会因无法适应水质而死亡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绝对不能将非原生种的鱼类放入自然水域中，这可能会破坏当地的生态平衡。好，我们小林同学，土城国小小林同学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回答崇熙国小的问题哈。那小林同学，你有什么问题想要对崇熙国小的可爱动物生态提问呢？小林同学还是其他同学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崇熙国小吗？好，请说。请问你们观察这些动物这么久，有没有什么特别有趣或令你惊讶的行为呢？有很多呢。最让我惊讶的是红底鸡的求偶行为。春天的时候，雄鸟会展开它美丽的羽毛，像孔雀一样围着雌鸟跳舞，那个场面真的很壮观。还有一次，我发现苏卡达象龟其实很聪明，他们会认得照顾他们的人。当我们拿着食物靠近时，他们会主动走过来。有一只特别亲人的象龟，我们叫它阿苏。每次看到我们来，它都会伸长脖子迎接我们，肚子也很有趣。它们有自己的社交方式。我们有几只迷你兔住在一起，它们会互相礼貌，还会一起睡觉取暖。有时候它们也会赛跑，突然一只开始跑，其他的也跟着跑，绕着兔舍转圈，看起来就是在玩游戏一样。观察这些动物让我明白，每一种生物都有自己独特的生活方式和智慧，这让我更加尊重自然界中的每一个生命。好，我们感谢崇熙小朋友精彩的回复跟土城国小，我们大家给自己一个掌声哦。来 ，give him a big hand。接下来要进到我们的这堂课的第3个环节。好，我们头盔到现在差不多可以让眼睛休息一下哈。那老师在 Padlet 上面有一些 question 哈。有4个问题，好，那我们分2组，Team 1是土城国小，Team 2是崇熙国小，哈，那分别就这4个问题下去答题。好，小朋友先看这个荧幕，在 screen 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那我们就先暂时退出元宇宙，然后这个连结 ，This 4 question， 老师 Teacher puts it in classroom， 里面有一个连结，点过去就可以进到 Padlet， 然后请记得登录账号，这样才可以记住你是谁，回答的问题。好 ，Please sign your account. OK? Any question? OK。No question. 那我们先到这边退出演奏了，拜拜。好，我们现在到那个 Padlet 去答题。
这样呢？这样就有了。那